这张是我应该是在20多年前创作的作品，那时候我记得应该是跟林子平老先生一起去巴厘岛写生，那时候我们前后大概花了3个月在巴厘岛写生。那我觉得当时创作这篇作品的时候，我是给巴厘岛那种神秘那种气氛跟那种淳朴的生活给震撼到了，所以整个作品的话我还是用传统水墨画的那种重叠啦，或者是那种寂寞的方式表达出那种深浅的透视的那个方式，希望表达到那种一个神秘的气氛跟那种感觉。然后由那边的话我慢慢就由这个地方慢慢发展，我就去来到那个吴哥，我大概来了吴哥有20多次吧，最创作的话是最后的4、5次我才开始创作。我觉得吴哥对我来说是一个可能是像一个家，一个这样的感觉。我对这边的一草一木，所谓的那这些所谓古建筑跟树木都很有那个感情，然后对人啊什么东西我对他们都很有感情，所以我在这边创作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创作方式可以很适合表达这个地域的一些那个他们的一些文化特色，所以整体上就营造了出了这样的画面的气氛。然后由这边的话我就看看我们这个后来我在巴厘岛创作的作品。其实这个呢，这个巴厘岛这部作品应该是在2年前嘛，但刚好疫情开始之前，2019的时候，我连续2个月来到了巴厘岛。这个是我在那个巴厘岛一个叫乌木的地方找到了一个，这个是两条溪水在融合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早上来到这边的话是很平静的，只有风声、鸟声、落叶声、蝴蝶飞过的声音，所以你在那边你可以很容易的沉淀自己，然后完全的进入了这个整个大自然的那种神秘世界。然后我从早画到晚，然后慢慢的你从早上的宁静慢慢的看到当地的一些人来这边祭拜也好，我来那边洗澡也好，整个他们的日常生活的整个这个变化都在这个地方发生。然后在这边我觉得我的身心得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一种清净。然后这些是我早期在本地创作的一些写生作品，因为我的作品基本都是以写生为主。这个是大概是8年前我在牛车水写生的时候的那个作品，那时候那个年纪比较轻嘛，所以创作的热忱是非常非常的强烈的。我可以从早画到晚，从早上6点多7点画到晚上10点多，我们就好像说在很兴奋的亢奋的一个情况下，把所有的热情投入在创作里面，创作了这个那时候的一个作品。可能在细节方面的话，注重在人来人往的那种生活气氛，然后再以这个牛车水的旧建筑作为一个背景，交代出了整个时代的一个画面。然后慢慢我们看过去的话，这个是去年我在新加坡和画的一个另外一幅作品。这个呢就是在疫情期间的话，这个餐馆之间的时候没有什么人的时候，我用长时间在慢慢的画，慢慢一个人一个人的把他们给捕捉下来，表现在这个画面上面。然后你发觉到这个最近这几年的作品，我慢慢的会把这个更现代的一些建筑把它画得更加明显。在手法上面，我把那个东方的那些水墨的一些传统技巧跟西方的一些透视啊或者光影的一些变化的一些技巧融合在我的画面里面。为什么我们会想到这样子做呢？因为我们本身新加坡是一个特殊的一个地方，我们不是东也不是西，所以我们是架于东西文化交流的一个点，所以这个是我们的缺点也是我们的好处。所以这个点上我们可以吸收到不同新旧或者 不同东西文化的一些东西，然后在这个环境里面创造出我们本身的这个文化特色，就是说我们想要找到一个创作者本身的一个身份的一个认同。我觉得这个对任何一个艺术工作者来说这个是非常重要，因为你有你本身一个创作文化的认同的话，你可以找到自己本身的一些根，
然后你可以把你想要表达东西表达出来，然后可能你会说把一些旧有的一些传统文化啦，或者一些市井生活，好像卖榴莲啦，娘惹的那些生活啦，娘惹的旧建筑啊，他们不同的那些文化特色哦，好好的给他捕捉保存下来，可以好分享给我们以后的人，也可以让自己加深自己对本身自己文化的特色的一种热爱跟了解，多一点点自己本身的那种根，让自己的心更踏实的。谢谢。